发动机熄火的那一刻，小船轻轻靠在了湖心岛的码头上。我扛起一箱矿泉水往岛上走，父亲站在船头，望着对岸城市的方向，脸色阴沉。对岸的天空已经隐隐泛起了火光。我父亲是民间救援队的队长，跑过无数救灾现场。1个月前，他去参加系统内部的应急演练，主题居然是应对群体性失控事件。演练脚本里的感染者特征跟丧尸一模一样。他当时就觉得不对，回来就跟我说，提前准备吧，怕是要出大事。他选了城郊水库的湖心岛，岛不大，1亩多地，岛上有间废弃的老泵房，四周都是水，易守难攻。我们用了大半个月改造、加固泵房，修了简易码头，在岛上打了水井，囤货用船运了3趟，粮食、药品、燃油、冲锋舟的备用发动机，样样齐全。他还准备了钓鱼工具和渔网，说水里的食物比陆地安全。今天早上，对岸的城市彻底乱了，浓烟滚滚，警笛声从早响到晚，后来连警笛声也没了，只剩下隐约的哭喊和嘶吼。下午的时候，有几艘失控的船飘到了水库里，上面全是动作僵硬的人，朝着岛的方向扑腾。父亲把缆绳系紧，转身把冲锋舟拖上岸，把码头的木板收了。他从工具包里拿出一把救生斧，递给我一把。他们不会游泳，但保不齐有船飘过来。我握着救生斧，站在岛上望着对岸的火光，水面很平静，却隔出了2个世界。这座小小的湖心岛就是末日里的一叶扁舟，而我们必须撑下去。上，这座小小的湖心岛就是末日里的一叶扁舟，而我们必须撑下去。风从对岸卷过来，裹着烧焦塑料的刺鼻气味和隐约的腐臭，混着湖水的腥气钻进鼻腔。我攥着救生斧的手心全是冷汗，木质斧柄被浸得发滑。父亲蹲在码头边，用镀锌钢丝把冲锋舟牢牢缠在岸边的水泥桩上，动作沉稳的像在整理日常救援装备，指节因为用力泛着白，脸上却看不出半分慌乱。别死盯着对岸看。他头也不抬，语气平淡，活人顾不上放这么久的火，能烧到现在的都是没人管的摊子。先回泵房，把门窗再加固一遍。天黑视线差，是最容易出纰漏的时候。我点点头，最后瞥了一眼对岸，天际线的火光把积云染成诡异的橘红色，像整片天空都在缓慢溃烂。白天看到的那几艘失控船只，大多飘在离岛数百米的水面上晃晃悠悠，船上的人还在徒劳地朝着岛的方向伸胳膊，肢体僵硬的像脱了轴的提线木偶。他们不会游泳，这是我们目前最可靠的屏障，也是父亲选这里的核心原因。老泵房是70年代水库配套的砖石建筑，墙厚近半米，原本的玻璃窗早碎的精光。这半个月，我们用1寸厚的松木板加螺纹钢钉死了所有窗口，只在东西2侧各留了一个巴掌宽的瞭望口，嵌着从救援队仓库搬来的防弹玻璃。进门是30多平的主室、粮食、工具码在墙角，用加厚防水布盖的严实。里间单独隔出来放药品、燃油和电子设备，挂着2把锁，钥匙只有父亲有。我们把最后2箱矿泉水搬进里间，父亲反手带上厚重的铁门，插死3道门栓，又横顶上1根碗口粗的钢管。今晚我值上半夜，你下半夜，2小时一换。他拿起桌上的高倍望远镜，走到东侧瞭望口，别硬撑，犯困就喊我。记住，任何动静先观察，别出声，确定是活物再动手。我坐在码的整整齐齐的压缩饼干箱上，斧头平放在腿上，心脏还在砰砰乱撞。12个小时前，我还在写字楼里改项目方案，对着甲方的无理要求忍气吞声，现在却要握着斧头防备吃人的怪物，说出去像天方夜谭。可父亲从来说一不二，他说要出事就绝不会空穴来风。1个月前，他从应急演练场回来，脸色灰得像蒙了层霜，当天就拉着我清了银行卡去扫货。我那时候还笑他小题大做，现在只剩后背发凉。天色彻底沉下来，湖面起了夜雾，薄薄的水汽从水面蒸腾而起，很快就裹住了半个湖面。远处的船影融成一团团模糊的黑影，在雾里慢悠悠的晃。泵房里静得吓人，只有父亲调整望远镜的轻微咔嗒声，还有我自己粗重的呼吸。雾起来了，能见度不到50米。父亲低声说：“你手西侧，重点盯浅滩，那边水浅，船容易搁浅。”我挪到西侧瞭望口，玻璃上蒙了层雾水，朦朦胧胧，只能看到岸边的芦苇丛。就在这时，咚的一声轻响从岸边传来，像是船帮撞到了水下的石头。我心里一紧，刚要开口，父亲抬手做了个噤声的手势。他脚步极轻地移到我身边，望远镜对准声音来源。雾太浓了，只能看到一团黑乎乎的影子贴在岸边，比白天见到的渔船小1圈，船身正对着岸，不像是顺风飘过来的姿态。飘过来的，我压着嗓子问。父亲没应声，盯着看了足足半分钟，缓缓摇头，不对，船首是正对着岸的，顺风飘不会是这个角度。你在这守着泵房，我去看看。我跟你一起去。我立刻攥紧斧头站起身。不行，父亲拒绝的干脆，泵房不能没人守，你盯着瞭望口，要是有第2艘船靠近，立刻敲铁门喊我，没我的话绝对不能开门。他抄起门边另一把救生斧，腰后别了把工兵铲，拉开最外侧的门栓，侧身溜了出去，身影很快融进浓雾里。我趴在玻璃上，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岸边，雾水打在脸上凉丝丝的，混着若有若无的腥臭味。父亲的身影越来越小，很快就和那团船影叠在了一起，周围静得可怕，连风声都停了，只有湖水拍岸的轻响，还有一阵细微的抓挠声，咔咔，像指甲抠在实木板上，黏腻又刺耳，从岸边方向飘过来。我心脏提到了嗓子眼，指节攥得发白。就在这时，我
我眼角余光瞥见雾里又浮出几个黑影，比刚才的船远些，正慢悠悠地朝着岛的西侧飘。不是一艘，是3艘，连成一条线。我刚要砸门喊父亲，岸边突然传来一声闷响，紧接着是父亲的低喝，再然后是重物落水的扑通声，还有那种嘶哑的嘶吼，比白天听到的更近、更清晰，像生锈的铁片在互相摩擦。爸！我忍不住喊出声。没事。父亲的声音很快传过来，稳得很。守好铁门，西边还有传过来，别让他们靠浅滩。我立刻扑回西侧瞭望口，3艘失控的水泥船顺着水流往浅滩飘，那里水最浅，最深不过膝盖，是我们之前的防御盲区。我们默认船只都会往码头方向飘，完全没料到业务会改变水流方向。不能等父亲回来。我咬咬牙，抄起门边堆的粗木桩和羊角锤，拉开门栓冲出去。雾水呼在脸上，呼吸里全是湖水的腥气。我踉跄着跑到浅滩边，最前面的船已经离岸边不到20米。船头的丧尸张着黑洞洞的嘴，胳膊伸得笔直，浑浊的眼珠直勾勾盯着岸上的方向。我攥紧锤子，把半人高的木桩狠狠砸进泥里，每隔半米一根，连着砸了6根，再用粗铁丝横竖缠了3道，做成简易栅栏。刚拧完最后一道铁丝，最前面的船咚地撞在浅滩上，船身一歪，3个丧尸接连掉下来，摔在齐腰深的水里，又挣扎着爬起来，趔趄着往岸边走。他们走得很慢，脚步踉跄的像喝醉了酒，但方向分毫不差。我握紧救生斧，站在栅栏后，等着第一个凑上来。最前面的丧尸脸泡得发白肿胀，半边脸皮都耷拉着，露出暗红的牙床，腐臭味隔着几米都能闻到。他伸手抓住铁丝，指甲抠的钢丝哗哗作响。我强忍着反胃，双手攥紧斧柄，对准他的天灵盖狠狠劈下去。噗的一声闷响，斧刃嵌进头骨里，黑红色的血溅了我一脸。丧尸晃了晃，直挺挺倒在铁丝上不动了。这是我第一次亲手杀人，手抖得几乎握不住斧头，但我没时间缓。第2个丧尸已经撞了过来，他体格壮硕，肩膀顶的木桩都晃了晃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抽出斧头，再次劈下去。身后传来急促的脚步声，我猛地回头，看到父亲跑了过来，斧刃上的血还在往下滴。别慌，对准太阳穴或者天灵盖，一下一个，省力气。他说着冲到我身侧，一斧头砍翻了第3个丧尸。码头那边解决了。我喘着气问，脸上的血滴进嘴里，又苦又腥。解决了，1艘小渔船，4个都处理了。父亲抹了把脸上的血沫，蹲下身检查那艘搁浅的船。这艘船不对，不是从城市方向飘来的，是上游下来的。船上有登山包和生活用品，有活人坐过。我心里一动，上游还有幸存者，不好说。父亲掀开船板，船底有个破洞，是撞礁石撞的，人要么掉水里了，要么中途跳船了。他从船舱里拎出一个黑色登山包，拉开拉链翻了翻，几件换洗衣物，半包压缩饼干，半瓶矿泉水，还有一个塑封的笔记本。父亲翻到最后一页，自己潦草的几乎认不出是昨天写的。大坝那边乱了，老王被咬了，船漏了，往湖心岛飘，听说岛上有人囤货，希望能活。他们知道这个岛。我皱起眉，父亲脸色沉了下来。水库周边的老住户，没人不知道这岛。以前夏天还有人来钓鱼露营，看来上游的村镇也沦陷了，而且有人和我们打了一样的主意。话音刚落，我们同时听到了一阵低沉的引擎轰鸣，从岛的北边飘过来，声音不大，但在死寂的夜里格外清晰，是汽油发动机的声音，不是失控的飘船，是有人在驾驶。我和父亲对视一眼，都看到了对方眼里的凝重。父亲一把将登山包甩到肩上，抓起斧头，回泵房，关灯，别出声。我们全速冲回泵房，关好铁门，顶死钢管，掐灭了所有光源。房间里瞬间陷入彻底的黑暗，只有瞭望口透进一点微弱的天光。引擎声越来越近，越来越清晰，一束刺眼的手电光刺破浓雾，扫过岸边的芦苇，扫过我们的冲锋舟，最后稳稳停在了泵房的瞭望口玻璃上。光停在那里，久久没有移开。手电光在木板窗上晃了2圈，最终死死定在瞭望口的位置。我屏住呼吸，贴在墙边，后背抵着冰冷的砖墙，连心跳都放轻了。父亲蹲在另一侧瞭望口，慢慢举起望远镜，朝着光源方向看。引擎声渐渐降了下来，对方减速了。船停在离岛30米左右的水面上，手电光还在四下扫，扫过岸边的丧尸尸体，扫过我们钉的铁丝栅栏，最后又落回泵房。有人吗？一个男人的喊声飘过来，带着烟熏火燎的沙哑。我们是上游陈家村逃出来的，没恶意，就是想借地方落个脚。父亲没应声，对我做了个收声的手势。我们船上4个人，还有个受伤的，求你们开门。另一个女生接话，带着哭腔，那些东西追了我们一路，油快烧完了，再飘下去我们全得喂他们。我看向父亲，他依旧面无表情，视线牢牢锁在那艘船上。那是艘12匹马力的挂机船，比我们的冲锋舟大1圈，船舷站着2个人，手里攥着长棍，看不清表情。船舱里还坐着2个，其中一个歪靠在船帮上，一动不动，应该就是他们说的伤员。4个人，我们只有2个，放上来风险太大。我压着声音说，不能放。父亲语气没半点波澜，来历不明，还有个伤员，谁知道是怎么伤的？雾太大，看不清伤口细节，万一是被咬的，上来就是灭顶之灾，那就在这耗着。父亲沉吟几秒，走到门边，对着外面沉声喊，船停在原地，别往前靠，再往前开，我们就不客气了。外面的喊声立刻停了。过了几秒，那个男生又响起来，兄弟，我们真不是坏人，就是逃难的。你看我们这船，油表都见底了，
再飘下去必死无疑。你就行行好，让我们上去，我们带的粮食、药全给你们。少废话！父亲语气很硬，受伤的怎么伤的？说清楚。摔的。女生立刻接话，船撞礁石上，他磕在船板上，头破了，真不是被咬的。不信我们开应急灯给你看。话音落下，船上亮起一盏昏黄的应急灯，暖光照亮了半个船舱。受伤的男人歪靠在船舷上，头上缠着脏兮兮的布条，渗着暗红的血，脸垂着看不清表情。另外2男1女都举着双手，示意自己没藏武器。父亲盯着看了半分钟，缓缓摇头，不对，磕破头不会昏迷这么久。你看他垂着的那只手，指甲是青紫色的，是病毒扩散的征兆。我仔细看去，果然，伤员垂在身侧的手，指甲盖全是乌紫色，手指还在不受控制的微微抽搐。我心里一沉，他是不是要变了？刚说完，船舱里突然爆发出一声嘶哑的嘶吼。那个伤员猛地抬起头，脸已经扭曲变形，眼白翻的只剩浑浊的灰，张嘴就朝旁边的人咬过去。女人发出尖利的惨叫，旁边的男人赶紧躲开，抄起船桨狠狠砸过去。船舱里瞬间乱成一团，嘶吼声、哭喊声、船桨的击打声搅在一起。没人操控的船顺着水流往岸边飘，眼看着就要撞上浅滩的栅栏。糟了！父亲脸色一变，船飘过来，里面的东西全得上岸。他一把拉开门栓，提着斧头冲出去，我赶紧跟在后面。此时挂机船已经飘到离岸边不到10米的地方，船身歪歪扭扭，变异的丧尸把一个男人压在船板上，牙齿离他的脖子只剩几厘米，另外2个人拼命拽他的胳膊，却根本拉不动。父亲冲到岸边，抄起地上一根长竹竿，顶住船身，使劲往深水里推。过来搭把手，他喊道。我赶紧跑过去，和父亲一起用竹竿顶船。船身很重，加上里面的人乱动，推起来格外费劲。就在船快要被推回深水区时，变异丧尸突然甩开压着的人，猛地扑到船舷边，爪子直奔我的脸抓过来，指甲尖几乎碰到了我的鼻尖。我吓得往后猛仰，斧头下意识往前劈，咔嚓一声，斧刃正好砍在他的小臂上，半条胳膊直接被斩断，黑血喷了我一身。丧尸嘶吼着失去平衡，从船上栽下去，扑通砸进水里。他在水面扑腾了2下，就像块石头似的沉了下去，只冒上来几个带血的泡泡。他们真的不会水？我喘着粗气，后背全是冷汗。废话，会水我们还能在这待着？父亲没好气地说，手上力道不减，赶紧把船推远，里面3个活人，等都变了更麻烦。船上的3个人早就吓傻了，盯着水面的血泡半天回不过神，直到船被推回深水区，那个年轻男人才反应过来，趴在船边对着我们连连道谢。父亲拄着竹竿，冷冷看着他们，谢就不用了。刚才那东西怎么回事？你们早就知道他被咬了，故意瞒着。3人脸色瞬间白了，女人哭着说，我们也是没办法，他是我哥，他说他就是磕了一下，没事的，我们没想到会变成这样，现在知道了。父亲语气毫无温度，行，看在你们没主动害人的份上，给你们2条路。第一条，我给你们半桶汽油，3天的干粮，你们往南走，下游3公里有个废弃的鱼塘管护房，墙高能躲人。第2条，想留在岛上也行，所有武器物资全部上交，上了岛就得听我的，我说什么是什么，不服的现在就走。船上3人对视一眼，都有些犹豫。年轻男人皱着眉，凭什么物资都交出去？那是我们保命的东西，就凭这岛是我们花了半个月加固的，粮食、水、药品、防御工事全是我们备的。父亲寸步不让，你们想白住？天下没这好事，要么交物资守规矩，要么拿东西走人，给你们3分钟考虑。3个人凑在一起小声商量了几分钟，最终还是女人开口，我们留下，我们听你的，物资都给你。父亲点点头，把船开到码头，一个一个上来，身上所有东西都放地上，接受检查。别耍花样，我干了20年应急救援，身上藏没藏东西一眼就能看出来。我们回到码头，把收起来的木板重新搭上2块，只容单人通过。船上的人依次上来，把背包、口袋里的东西全掏出来堆在地上。年轻男人叫林浩，是附近乡镇的水电工，女人叫张云，是乡镇卫生院的护士，年纪大的男人叫周正，大家都叫他老周，是跑水库运输的船老大。父亲挨个检查了他们的胳膊、脖梗和脚踝，确认没有咬伤抓伤，才放他们进泵房。4个人挤在主室里，显得有些局促。张云毕竟是护士，主动找出碘伏和纱布，帮我处理胳膊上的擦伤。林浩则四处打量着泵房里的旧设备，眼神里有点惊讶，这老泵房的设备居然都留着。他摸着墙上锈迹斑斑的配电箱说，我刚学徒的时候跟着师傅来检修过，以为早就拆光卖废铁了，能用吗？父亲问。发电机应该没问题，就是久了没启动，得换个火花塞清清积碳。还有那台离心泵，修好的话比打井水方便多了。林浩来了精神，还有这些线路重新理一理，装几个灯泡，弄个简易警报器都没问题。父亲眼神动了动，你要是能把这些都修好，以后你就管设备，不用干重活。放心，这点活对我来说小菜一碟。林浩拍着胸脯保证。老周话不多，蹲在一边卷旱烟。他跑了10几年水库，对这片水域的水文了如指掌，哪里有暗礁，哪里是浅滩，汛期水流怎么走而清。父亲和他聊了几句上游的情况，老周叹了口气，说上游3个村子全乱了，比城里好不了多少，丧尸沿街晃，活人死的死，逃的逃，没剩下多少。我们聊到后半夜，都熬得眼皮发沉。父亲重新排了值班表，4人轮流守夜，每人2小时。我刚靠在物资箱上眯了没10分钟，就听到瞭望口那边的林浩失声喊，我靠，那是什么东西？我猛地弹起来，冲到窗边，顺着林浩指的方向往西看，夜雾已经散了大半，月光铺在水面上，能看到密密麻麻的黑影铺在湖面上，一眼望不到头。
全是失控的船，一艘挨着一艘，顺着夜风慢悠悠地朝着湖心岛飘过来。不是几艘，是几十艘，甚至上百艘。黑压压的船阵铺满了西面湖面，像一群被潮水推来的浮棺，在月光下泛着冷灰的光。距离还远，但已经能隐约听到船上攒动的嘶吼声，密密麻麻，像无数只虫子在磨颚，听得人头皮发麻。怎么会这么多？张云脸色惨白，捂着嘴差点吐出来。上游，上游到底多少人变成了这样？老周趴在瞭望口，眉头拧成了疙瘩。是西风从上游库区直吹过来的，沿岸3个村子2个码头停的船少说180艘，这风一吹，全能给我们推过来。父亲盯着船阵看了半天，指节敲着墙面，按这个漂速，天亮前就能靠岸。这么多船，靠我们4个人拦不住，一旦搁浅，丧尸从浅滩趟水上岸，我们守不住，那我们跑吧。林浩急了，开冲锋舟往下游去，总比在这被围死强。跑不了，父亲摇头，下游情况不明，而且我们的物资全在岛上，走了就没了退路。再者说，水面上全是漂船，开出去很容易被缠住螺旋桨，到时候卡在水里更危险。他转身走到物资堆边，掀开防水布，露出里面5个20升的塑料汽油桶，本来是给冲锋舟备的备用油。父亲拍了拍油桶，现在只能用它们赌一把。我瞬间反应过来，放火烧船。对，父亲点头，丧尸怕火，木船见火就着，我们在岸边水面浇一圈汽油，点上火形成火墙，把船挡在外面，船过不来，丧尸就上不了岸。可是油全烧了，以后船怎么办？林浩犹豫道，没油的冲锋舟就是块废塑料，命都没了，要船有什么用？父亲看了他一眼，油没了可以再找，岛丢了，我们连落脚的地方都没有，就这么定了。现在动手，赶在船到之前布好火带。4人立刻分工行动，父亲和老周开冲锋舟，拖着油桶沿西侧、南侧水面撒油，我和林浩在岸边接应，准备点火器材。汽油倒在水面上，很快扩散成一层亮闪闪的油膜，顺着水流慢慢铺开，空气中弥漫着浓烈的汽油味，呛得人嗓子发紧。父亲开着冲锋舟刚靠岸，老周就指着远处喊：“头船到了！”最前面那排已经过来了。我抬头望去，最前列的10几艘船离油带已经不到50米，船上的丧尸张着嘴嘶吼，手臂徒劳地往前伸。父亲拿起一根进了汽油的棉布条，绑在长竹竿顶端，用打火机点燃，都往后退。他喊了一声，将火把往水面上一抛，轰的一声闷响，火焰瞬间窜起2米多高，沿着油带飞速蔓延，眨眼间就形成一道数百米长的火墙。橘红色的火焰在水面上跳动燃烧，映红了半边夜空，滚滚黑烟裹挟着焦糊味往上翻涌。最前面的几艘木船一头撞进火墙，船身瞬间被引燃，船上的丧尸浑身裹着火苗，发出凄厉的嘶叫，在船上乱撞乱跑，有的直接栽进水里。火苗在水面飘了几米，很快就熄灭了。有用，他们不敢往前了。林浩兴奋地喊：“别高兴太早！”父亲脸色依旧凝重，汽油烧得快，撑不了多久，而且风向要是变，火很可能卷回岛上。他说的没错，火墙看着声势浩大，但汽油毕竟有限，烧了半个多小时，火势就明显弱了下去。可后面的船还在源源不断地飘过来，前赴后继地往火里撞，有些烧的只剩船架的残骸还在往前飘，带着火星撞在岸边的石头上。油快烧完了，老周估算了一下，剩下的油最多再撑1个小时，火一灭，船还是会飘过来。父亲咬了咬牙，烧船，把岸边搁浅的空船都推回火里，用船身当燃料，延长火墙时间。我们又开始连轴转，把岸边没烧透的空船一艘艘推回水里，推到火墙边缘。木质船身极易引燃，一艘船就能烧10几分钟。我们来回跑着，汗水混着烟灰往下流，脸上黑一道白一道，胳膊酸得几乎抬不起来。就在这时，北侧突然传来哒哒哒的引擎声，而且不止一台。我心里一紧，立刻跑到北侧瞭望口，拿起望远镜看，北面的湖面上3艘改装快艇正朝着岛直冲过来，速度极快，船头劈开波浪，在水面留下3道白痕。快艇上站着7、8个人，手里都拿着家伙，月光下泛着金属冷光，是砍刀和钢管。爸，北边有船，有人开过来的，带武器了！我大喊。父亲立刻跑过来，接过望远镜扫了一眼，脸色瞬间沉了。冲我们来的3艘船，7、8个人都带了家伙，也是幸存者。张云紧张地问：“不像好人？”老周凑过来瞄了一眼，你看船头焊的防撞钢筋，还有那身打扮，像是以前在水库边上混的混混。以前这一片就有火人、偷鱼、抢养殖户的东西，无恶不作，估计乱了之后凑到一起当土匪了。父亲放下望远镜，快速下令：“林浩，你去泵房把发电机启动，把救援探照灯接上，对准北侧水面。老周，你守西侧火墙，火弱了就推船，绝对不能让丧尸上岸。我和我儿子去北侧挡住他们。可他们人多啊！”林浩急了：“我们就2个人，怎么挡？他们不敢硬拼。”父亲冷笑一声：“这岛易守难攻，人多也扑不开。他们就是来抢物资的，没打算拼命。”我和父亲各拿一把斧头，跑到北侧岸边。3艘快艇已经到了100米开外，船头的人扯着嗓子喊：“岛上的人听着，把你们的粮食、药品、汽油交一半出来，我们转身就走，不然攻上去鸡犬不留。”父亲站在岸边，高声回应：“想要物资，自己上来拿。我倒要看看你们有没有这个命。”为首快艇上的光头男人哈哈大笑，还挺横，我看你们能嘴硬到什么时候？兄弟们，冲！3艘快艇同时加速，朝着岸边猛冲。就在这
这时，泵房方向的探照灯突然亮了，3盏大功率射灯同时打开，强光直直打在快艇上。船上的人被晃得睁不开眼，下意识抬手挡脸，快艇速度瞬间慢了下来。就是现在！父亲对我使了个眼色，我们俩同时抄起地上的石块，朝着快艇砸过去。石头砸在船板上，砰砰作响。有个家伙没站稳，差点栽进水里。妈的，给我打！光头男怒吼一声，举起一把双管猎枪，朝着岸边就开了一枪。砰的巨响，霰弹打在我脚边的石头上，溅起一串火星。我心里一紧，他们居然有枪！父亲也皱起眉，拉着我推到一块巨石后面，别露头。猎枪射程近，只要我们不往前凑，打不准。他们要上岸，只能走码头，我们守死码头就行。果然，快艇绕到了码头方向，打算从木板路登岸。码头窄，一次只能上来一个人，正是一夫当关的地形。父亲让我守在道口，他去拿预先准备好的渔网。第一艘快艇靠上码头，一个拿砍刀的男人跳上木板路，嗷嗷叫着冲过来。我握紧斧头，等他走到木板中间，猛地一斧砍在木板上，木板剧烈晃动，那男人脚下一滑，差点摔下去。他稳住身子，骂了一句，继续往前冲。就在他快要踏上岸的瞬间，父亲从侧面冲出来，手里的渔网猛地一撒，正好照在他身上。那人被困在网里动弹不得，砍刀也掉在了木板上。父亲一脚踹在他胸口，直接把他踹回了水里。扑通一声，他在水里拼命扑腾，渔网越缠越紧，很快就没了动静。后面的人见状都不敢轻易往上冲了。光头男气得破口大骂，又连开2枪，都打在了空处。双方就这么僵持着，一个不敢上，一个不出去。就在这时，西侧传来老周的大喊：“不好了，火灭了，丧尸船靠岸了！”我心里猛地一沉，腹背受敌。父亲脸色也变了，刚要开口，就看到光头男脸上露出狞笑，他举着猎枪朝天开了一枪，嘶吼道：“兄弟们，他们后院起火了，趁现在冲上去，杀了他们，东西全是我们的！”剩下的2艘快艇同时发动，朝着码头猛冲。而西侧丧尸的嘶吼声越来越近，混杂着木板断裂的脆响，已经冲破了栅栏。西侧的嘶吼声越来越清晰，伴随着木桩断裂的闷响，显然已经有丧尸冲破了浅滩栅栏。北侧的2艘快艇借着这个空档，已经冲到了码头边。船上的人举着刀棍，嗷嗷叫着往岸上跳。你守北侧码头，我去西侧清丧尸。父亲当机立断，把工兵铲塞给我。码头窄，他们一次上不来2个，守住就行，撑到我处理完西边就回来。你一个人能行吗？我急得嗓子发紧。放心，几个死物而已，比这伙杂碎好对付。父亲说完，提着斧头转身就往西跑，身影很快消失在黑暗里。我握紧工兵铲，站在码头道口。第一个跳上岸的是个瘦高个，手里攥着镀锌钢管，抡圆了朝我脑袋砸过来。我侧身躲开，工兵铲横着拍出去，正拍在他胸口。他闷哼一声，往后退了2步，撞在后面人的身上。第2个家伙趁机冲上来，砍刀劈向我的肩膀。我后退1步，工兵铲往下一压，铲刃卡在刀背上。我顺势往前猛推，他脚下不稳，一屁股坐在地上。我没客气，抬脚踹在他下巴上，他哼都没哼一声，直接晕死过去。短短几分钟，我打退了3波冲锋。码头边倒了2个人，剩下的都缩在船上，不敢轻易上岸。我也累得气喘吁吁，小臂被划了一道口子，血顺着胳膊往下流，火辣辣的疼。光头男站在船头，脸色铁青，他没想到我们2个人这么能打，尤其是我一个看着不起眼的年轻人，居然这么难缠，一群废物，几个打一个都拿不下。他骂了一句，从怀里摸出个玻璃瓶，瓶口塞着布条，是燃烧瓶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我看你们能躲到什么时候？光头男狞笑着点燃布条，抬手就往泵房方向扔，玻璃瓶在空中划了个弧线，砸在泵房旁的干草堆上，啪的一声碎裂，汽油流得到处都是，火焰瞬间窜了起来。岸边的干草枯的一碰就着，火势顺着风势快速蔓延，直扑泵房。泵房里堆着粮食和药品，要是烧了，我们就算赢了也活不下去。林浩、张云，出来灭火！我大喊着转身要去救火。就在我分心的瞬间，船上的人趁机冲了上来，2个男人一左一右扑过来，砍刀带着风声劈到眼前。我躲闪不及，只能用工兵铲挡住左边的刀，右边的刀结结实实砍在我胳膊上。剧痛传来，我咬着牙一脚踹开右边的人，工兵铲反手一挥，铲刃划开了左边那人的肚子。那人惨叫一声，捂着肚子倒在了地上。林浩和张云拎着水桶，抱着灭火器从泵房跑出来，对着火苗一通喷。火势虽猛，但发现的早，2人忙活了5、6分钟，终于把火扑灭了。可就在这时，西侧传来一声枪响，紧接着是父亲的闷哼。爸！我脑子嗡的一声，再也顾不上北边的人，提着工兵铲就往西跑。西侧岸边围了10几个丧尸，父亲背靠着一棵老柳树，手里的斧头还在滴血，他的小腿上中了一枪，血顺着裤腿往下流，浸湿了鞋面。光头男不知道什么时候绕到了西侧，手里举着猎枪，正对着父亲的胸口。跑啊，你接着跑啊！光头男一脸得意，没想到吧？我们留2个人在北边牵制你们，我带2个人从西边绕。你不是很能打吗？再动一下，我打爆你的头！父亲脸色苍白，却丝毫没露怯。你以为杀了我，你们就能拿到物资？泵房的门是钢筋混凝土的，你们炸都炸不开，而且岛上的丧尸没清完，你们迟早也会变成他们的口粮，那就不用你操心了。光头男冷笑，杀了你，剩下那几个废物还不是手到擒来？他说着，手指扣在了扳机上。我心里一慌，
随手捡起一块拳头大的石头，卯足劲朝他脑袋砸过去。石头砸在他肩膀上，他身子一歪，子弹打偏了，射进了树干里。谁？光头男猛地回头，我冲过去，工兵铲直奔他握枪的手砍下去。他赶紧用猎枪挡，当的一声，工兵铲砍在枪托上，震得他手都麻了。旁边2个小弟见状，立刻冲过来帮忙，和我扭打在一起。父亲趁机冲上来，一斧头一个，几下就砍翻了身边的丧尸。腿上的伤影响了他的动作，但每一下都精准地劈在天灵盖上，稳准狠，没有半分多余动作。光头男见势不妙，转身就往岸边跑。他的快艇停在西边浅滩，只要上了船，我们就拿他没办法。可他刚跑2步，脚下突然一绊，重重摔在地上。是我们之前布在浅滩的渔网，本来是挡丧尸的，反倒把他缠住了。光头男拼命挣扎，可渔网越缠越紧，把他的腿和胳膊都捆在了一起。父亲一瘸一拐地走过去，踩住他的后背，斧头架在了他脖子上。还跑吗？父亲的声音冷得像冰。光头男吓得浑身发抖，连声求饶：“大哥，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你放了我，我把船物资全给你，求你别杀我。”晚了。父亲面无表情，你开枪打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放我一马？话音刚落，旁边树丛里突然扑出一个没被清理的丧尸，直奔父亲后颈咬过去。我惊呼一声，刚要冲，父亲却向背后长了眼睛，侧身躲开的同时，斧头反手一劈，正好砍在丧尸的太阳穴上。丧尸直挺挺倒下去，正压在光头男身上，黑血混着脑浆流了他一脸。光头男吓得尖叫起来，拼命想推开身上的尸体，却怎么也推不动。父亲没再理他，提着斧头走到我身边，胳膊怎么样？皮外伤，不碍事。我咬着牙说，你腿上的伤要紧，赶紧回去包扎。我们扶着回到泵房，张云立刻过来处理伤口，子弹从小腿穿了过去，没伤到骨头，算是万幸。消毒、缝合、包扎，张云动作很熟练，到底是正经护士出身。林浩和老周也清理完了岸边的丧尸，一共17具，都堆在一起浇上汽油烧了。光头男被绑在泵房外的柱子上，脸上还沾着血污，嘴里不停求饶，嗓子都喊哑了。这个人怎么处理？老周进来问。父亲靠在墙上闭着眼休息，听到问话睁开眼，他带来的人呢？跑了2个，剩下的都死了，有被我们砍的，也有被丧尸咬的。老周说，3艘快艇沉了1艘，还有2艘停在码头边。父亲沉默了几秒，看向光头男的方向，你们一共多少人？老窝在哪？光头男赶紧抢着说，12个人，都在大坝那边的管理站。我们就是听说湖心岛有人囤了不少物资才过来的。大哥，我真是被逼的，都是黑哥逼我的，他是我们老大。大坝管理站，父亲皱起眉，大坝的闸门还能正常用吗？能，管理站有中控室，闸门都是好的。光头男连忙说，大哥你要是想要，我带你们去，我知道路，我还知道他们藏物资的地方。父亲没接话，挥挥手让老周先把他关去外面的储物间。等人都走了，父亲才低声对我说，这个人不能留，他知道我们的底细，放回去就是引狼入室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真要杀了？怎么心软了？父亲看了我一眼，末日里对敌人心软，就是对自己人残忍。他刚才开枪的时候可没对我们手下留情，而且他们团伙在大坝，要是清朝出动过来，我们守不住。我沉默了，我知道父亲说的对，可真要动手杀人，我心里还是发堵。父亲叹了口气，你不用动手，我来处理。你记住，圣母心救不了任何人，只会害死你身边的人。我点点头，没说话。窗外的天已经蒙蒙亮了，湖面恢复了平静，大部分丧尸船要么被烧毁，要么顺着风飘走了。经过这一夜，所有人都耗到了极限。就在这时，林浩兴冲冲地从外面跑进来，手里举着个旧收音机。叔，你看，我把储物间那台老收音机修好了，能收到信号。他拧开开关，里面先是滋滋的电流声，接着突然响起一个清晰的女声：下游安全区已完成基础建设，现有官方医疗团队入驻，正在研制抗病毒血清、急需燃油、抗生素及各类工程工具。如有幸存者持有相关物资，可前往下游河口汇合点，我们将提供安全庇护与生活物资。重复一遍，我们都愣住了。官方安全区还有血清？父亲脸色凝重，拿过收音机听了2遍，缓缓摇头，真假还不一定，也有可能是陷阱，引幸存者过去抢物资。可要是真的呢？张云小声说，要是真有血清，那我们就不用一直躲在岛上了。父亲刚要开口，老周突然撞开门冲进来，脸色煞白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船，从大坝方向过来的，全是快艇，至少5、6艘，黑压压一片。我心里一沉，肯定是光头男的同伙找过来了，他们人多势众，还有枪，这一次我们怕是真的撑不住了。5、6艘改装快艇排成一字横队，朝着湖心岛直冲过来，船头上站满了人，手里都拿着武器，除了砍刀钢管，还能看到2、3支猎枪，甚至有艘船的船头架着个黑乎乎的铁管，像是自制的土炮。为首的船上站着个穿黑夹克的男人，举着望远镜往岛上看，眼神阴鸷。是黑哥。老周脸色发白，这伙人的头以前在水库边上开沙场的，手黑得很，背上好几条人命。父亲扶着墙站起来，小腿的伤还在扯着疼，但眼神依旧稳得很。慌什么？岛就这么大，他们人再多也扑不开。他走到墙边，掀开布露出一张水库地形图，是他早就准备好的。林浩，父亲指着地图上的泵房出水口，你去启动离心泵，调到最大马力，出水口对准北侧水面，等我信号再开。离心泵。林浩愣了，那点水流能干嘛？冲不走船啊？让你去你就去。父亲没多解释，又转向老周，你把剩下的3桶汽油全搬到西侧岸边，全部倒进水里，范围越宽越好。全倒了，那我们以后的事以后说，先过了这关。父亲打断他，最后看向我，
你跟我去北侧码头，把所有渔网都布到水下3层，纵横交错，我们各司其职，快速行动起来。我和父亲在北侧码头水下布了3层渔网，网线粗的能吊起重物，只要快艇螺旋桨缠上去，100%熄火。西侧岸边，老周把剩下的汽油全倒进了水里，油膜快速扩散，覆盖了近100米宽的水面。布置完毕，我们都退回泵房，严阵以待。快艇很快就到了岛边，黑哥的声音通过扩音器传过来，带着金属杂音。岛上的人听着，把我兄弟放了，再交出一半物资，我可以留你们全尸，不然我轰平你这个破岛。父亲拿起喇叭回应：想要人自己上岸来取，想要物资也得看你们有没有命啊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黑哥冷笑一声：给我打，先把窗户给我打碎。几支猎枪同时开火，霰弹打在砖墙上砰砰作响，木屑混着砖屑乱飞，木板加钢筋的窗户被打得坑坑洼洼，好在强度够，子弹穿不进来。对射了几分钟，见我们没动静，黑哥下令强攻。2艘快艇从北侧冲过来，打算强突码头。快艇开得飞快，船头的浪花溅起1米多高。就是现在，0号开泵！父亲大喊一声，泵房里的离心泵轰鸣起来，巨大的水流从出水口喷涌而出，朝着北侧水面猛冲过去。水流冲击力极强，形成一道半米高的水浪，迎面撞上冲过来的2艘快艇。快艇被水浪一拍，速度瞬间降了大半，船身剧烈摇晃，驾驶员拼命打方向，却根本控制不住。紧接着，水下的渔网缠住了螺旋桨，咔嚓几声脆响，2艘快艇同时熄火，在水面上打着转。不好，螺旋桨被缠住了！船上的人惊呼。父亲冷笑一声，扔燃烧瓶。我拿起早就准备好的燃烧瓶，点燃后扔了过去，玻璃瓶落在快艇旁的水面上，火焰瞬间蔓延开，围着2艘快艇烧了起来。船上的人吓得尖叫，纷纷跳进水里，可水下全是渔网，一进去就被缠住，越挣扎越紧，火焰在水面上熊熊燃烧，映红了整片湖面。水里的惨叫声渐渐弱了下去，最终没了声息。黑哥站在船头，气得脸都扭曲了。他没想到我们手段这么多，2艘快艇加7、8个人，说没就没了。妈的，绕去西边，从西边攻，我就不信他们4面都能防。剩下的4艘快艇绕到西侧岸边，西侧是缓坡浅滩，水浅，快艇容易靠岸，而且我们的防御重点在北侧，西侧只有简易的木桩栅栏，他们要从西边上来了。老周急道：汽油都倒在西边了，现在点火吗？父亲摇摇头，不急，等他们再靠近点，汽油不多了，要一次烧干净。4艘快艇慢慢靠近西侧浅滩，船上的人都站了起来，做好了跳水上岸的准备。黑哥站在最前面的船上，手里举着猎枪，一脸志在必得。就是现在，点火！父亲一声令下，我把火把扔向水面，轰的一声巨响，火焰猛地窜起3、4米高，形成一道巨大的火墙。火势比昨晚还要猛，整个西侧水面都烧了起来，滚滚黑烟直冲云霄，连空气都烫得吓人。最前面的2艘快艇来不及减速，一头扎进了火海，木质船身瞬间被引燃，船上的人浑身是火，惨叫着跳进水里，可水面上全是浮油，跳进去更是火上浇油，很快就变成了一个个火团。黑哥的快艇在最后面，见势不妙，赶紧掉头，才勉强逃出火海。可他身边只剩1艘快艇了，手下也死得七七八八。混蛋，我要你们死！黑哥彻底疯了，他让剩下的快艇绕去岛的南边，打算从悬崖那边爬上来。南边是陡峭的岩壁，平时连钓鱼的都很少去，因为太陡太滑。但黑哥已经红了眼，居然真的带着2个人抓着岩石缝隙往上爬。父亲早就料到了这一手，带着我在崖顶等着。黑哥刚爬上崖顶，还没站稳，父亲一斧头就劈了过去。他赶紧用猎枪挡，斧刃砍在枪身上，直接把枪管砍弯了。黑哥吓得后退一步，脚下踩空，差点摔下去。你输了，父亲冷冷地说，跳下去，或者我砍了你。黑哥狞笑着，输，我就算死也要拉你们垫背。他说着从怀里掏出颗手榴弹，一把拉开了保险销。我心里一惊，下意识扑过去把父亲推开，手榴弹掉在地上，滋滋冒着白烟。父亲反应极快，一脚把手榴弹踢下了悬崖，轰的一声巨响，手榴弹在崖下爆炸，碎石飞溅。黑哥趁着空档扑过来，手里攥着一把匕首，直刺父亲胸口。父亲腿上有伤，躲闪慢了半拍，胳膊被划了一道深口子。我冲过去，从后面抱住黑哥的腰，把他狠狠摔在地上，2人扭打在一起。黑哥力气极大，我渐渐有点撑不住。就在这时，父亲捡起地上的斧头，走过来一斧被砸在黑哥后脑上。黑哥哼都没哼一声，趴在地上不动了。战斗结束了，湖面上飘着燃烧的船板和尸体，黑烟慢慢散去，阳光穿过云层洒下来，落在水面上，波光粼粼。如果不是空气中弥漫的焦糊味和血腥味，谁能想到这里刚刚经历了一场生死搏杀？我们回到泵房，所有人都瘫坐在地上，累得连说话的力气都没有。这一仗我们赢了，但赢得惨烈，汽油几乎耗尽，父亲2处受伤，我浑身是伤，0号胳膊也被烧伤了。接下来怎么办？老周叹了口气，油没了，船也动不了，我们困在岛上了。父亲靠在墙上，慢慢说，没油就去大坝拿。黑哥他们的基地在大坝管理站，肯定存了不少油和物资，而且控制了大坝闸门，我们就能调节水位，不让丧尸船飘过来。可是那边会不会还有人？张云担心地问。应该没了，父亲说，黑哥把主力都带过来了，管理站顶多留1、2个看东西的。等我伤好点，我们过去一趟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们一边养伤一边加固防御。0号修好了发电机和离心泵，泵房里有了常亮的电灯，还有了简易的净水系统。老周在岛周边设了渔网阵，既能挡船又能捕鱼。我每天跟着父亲练格斗，学战术，眼神越来越稳，手上的茧子也越来越厚。1周后，父亲的伤好了大半，我们开着缴获的快艇去了大坝管理站。果然如父亲所料，管理站只剩2个看门的，见我们来了直接投降。仓库里物资堆得满满当当，汽油、柴油、粮食、工具、棉被应有尽有。
中控室的设备也都完好，能远程控制大坝闸门。我们用管理站的大功率无线电联系了下游安全区，确认了血清的消息是真的。官方团队确实在研制解药，已经进入动物实验阶段，但距离量产还需要时间。安全区邀请我们过去定居，父亲拒绝了。安全区人多，是非就多，资源也紧张。父亲说，不如在这岛上自在，我们有吃有喝，易守难攻，比去挤安全区强。等解药真的出来了，我们再过去也不迟。大家都同意父亲的看法。我们把管理站的物资分批运回岛上，定期调节大坝水位，阻挡上游飘来的丧尸船。我们在岛上开辟了菜地，种了青菜和土豆，还养了10几只从管理站抓来的鸡。日子慢慢安稳下来。每天我们都会用无线电和安全区通一次话，交换信息，了解外面的情况。病毒还在蔓延，城市依旧死寂，但越来越多的幸存者聚集起来，建立避难所，一起等着解药问世。这天傍晚，我站在码头边，看着夕阳沉进湖面，把湖水染成暖金色。父亲走过来，递给我一瓶水。在想什么？他问。在想什么时候才能结束？我望着对岸的方向，那里早就没有火光了，只剩下一片安静的轮廓。父亲也看向远方，语气平静，总会结束的，只要我们撑下去，就有希望。我点点头，看向脚下的小岛，它很小，1亩多地，在偌大的水库里像一叶扁舟，漂浮在末日的洪流里，但它很稳，因为这里有我们，有我们亲手筑起来的壁垒，有我们要守住的日子。风从湖面吹过来，带着清水和青草的气息，再也没有焦糊和腐臭。远处的水面上，几只水鸟掠过，留下一圈圈细碎的涟漪。新的一天又要开始了。